女神呢？就你啊，西西。对啊。那你想要对我说什么话？说。来到了 ACG 博览会，然后我们要来随机采访一下，你先来看什么女生？你想跟她说什么话？如果只有一件事情的话，你想跟她做什么事呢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来采访喽 ，Go Go！你今天是来看谁的？我来看那个大鱼表妹。那你想跟她说什么？大鱼我爱你。那如果你可以跟他做一件事情的话，你最想做什么？找他打灌篮高手，然后打爆他。你今天来看哪一位女神？那个艾嘉奈。艾嘉奈。那你想对她说什么话？我跟她说你很漂亮，长得很正。那如果你只能对她做一件事情，你最想跟她做什么事？去浮潜。因为他们今天穿泳装啊，然后我觉得来去浮潜的话，应该是非常适合的一件事情。哇，激起你浮潜的欲望。对，每个都穿得很辣。今天来看哪一位女神？我今天来看我一直很想看的女神，她这次终于出现在动漫展。就是她，赤木晴子。这是大家的女神耶。对，没错，没错。对。那你今天穿谁的衣服？我今天穿。巧巧儿，来看巧巧儿吗？对，我来看巧巧儿。我是来看巧巧儿。巧巧儿，那你想跟他说什么？辛苦了，我看他拿了盾牌，好像之前看贴文，好像说他那个盾牌要重十几公斤样子。真的假的？这几天辛苦了，因为疫情的问题，所以他自己要好好照顾身体。巧巧辛苦啦，我也好好支持你。那你如果只能做一件事的话，你最想跟他做什么事情？想跟他聊个天。聊个天而已吗？对。要跟他免费吗？这个没有那么邪恶。跟他一起烛光晚餐。他能做什么我都奉陪。就当一日女友好了。一日女友好赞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生？我是来看西西的。你刚才在讲。同学。同学，我爱你，希望你那个未来发展越来越好。红璇女神，红璇很认真，很漂亮。红璇，你很努力，也很敬业，每次都是很尽心尽力的满足所有粉丝。那我会继续支持你，加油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呢？璇子真的是一个气场很强的女生。实在很欣赏他这样子。只能做一件事情的话，你最想跟他做什么事？当然是希望跟同学约会啦，牵牵小手，逛逛街，吃吃美食。送他一朵花，因为我觉得他就跟花朵一样漂亮美丽。我目前的愿望就是可以单独跟你一起拍照的事情，就是当我的 model 一天这样子。对，想跟他研究厨艺。研究厨艺？对。炒饭吗？炒饭应该还好，我比较想要吃欧姆蛋。你为什么会想要研究厨艺？因为我觉得我喜欢美食，所以我觉得会做饭的人还蛮 OK 的，就是一起研究厨艺是一件很好的事情。了解，你就是把两个喜欢的东西、喜欢吃的东西放在一起，就一起 share 的东西，对，共享生活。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？西西。西西加油，永远支持西西。那如果只有一件事情的话，你想对我做什么事？啊，做什么事情？去西西的店里吃拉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我们现在访问到了一个防疫小尖兵，他全部连头套都戴起来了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？喵少，因为谢谢他对粉丝都很照顾，然后都很亲切，然后有求必应这样。我想跟他一起过生日，因为很刚好我跟他生日刚好同一天，对，所以想要一起跟他过生日吃生日晚餐这样。请问你今天来看哪一位女神？今天来看阿乐的。那你想要跟他说什么话？我想跟他一起打电动，我就想跟他一起吃晚餐，对，一对一。一对一。对。有想到要吃什么吗？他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
长得好像罗兰哦，会不会是他？哎，先生不好意思，我以为你是罗兰呢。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？我今天看女神哦，就看那个 FGO 那个、哪个？那个古药。那你最想对他说什么话？他好可爱哦。那我也觉得。对，很可爱，对。只有一件事情的话，你最想对他做什么事？我蛮想搂抱他的脸的，对，因为想捏他的贡丸这样子，两颗。你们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？没有看女神，是看男神。哦，男神，哪一位？懒猫。你们最想对他说什么话？你先喝。再氪30单。加氪金是吗？对，多氪一点，多氪一点。那你呢？继续抽，不要放弃。那如果只能做一件事情的话，你们最想跟他做什么事？跟他一起抽烟酷好吗？哦，好浪漫哦。那你呢？好像他抽到之后可以把他删了。再继续抽。这太变态了。相信他可以做到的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吗？全部都看，全部都看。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我全都要。我全都要。那你想要对他们说什么话？都很漂亮，超可爱的，我口水都快流出来了。赶快擦一下，还好有戴口罩。做一件事情的话，你最想对他们做什么事？埋在他们的胸部里面。埋在他们胸部里面。姐，先埋我的吗？眼睛镜头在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谢谢你谢谢。请问你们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呢？见于远征的 coser。那你想跟他说什么话？我喜欢你。哦，好直白啊！如果只能做一件事情，你们最想对他做什么事？拍照啊。你是要拍特别的照片吗？普通的，不穿衣服的，普通的就好。普通的。请问你今天来看哪一位女神？子欣，我想跟她说，直播界还蛮辛苦的，希望她可以保持初心。如果只能做一件事的话，你最想跟她做？就直接来了啊，还跟她客气哦。直接来了吗？直接拥抱上去啊，直接接吻了啊。哇，好，可以可以。子欣要小心哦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呢 ？Candice 蔡依欣。哦，我知道，长腿女神。对啊，我想对他说，一心，你的长腿好美啊。那如果只能做一件事，你最想对他做什么事？哦，我最想对他做一个公主抱。哇，你这样公主抱的话，他腿应该这么长都在外面。对啊。哇，那个画面应该蛮美好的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？荒田女花。哦。她太可爱了，我太喜欢她了。让她做我女朋友。哎呦啊，超大胆哦！这也是一定要的嘛，对不对？是是是，对，这是每个人梦想。对，但是你给他抽号码牌。没关系，我抽第一号就好，一号，我抽一号。请问你今天是来看哪一位女神的？就你啊，西西。对啊。好，那你想要对我说什么话？说，嫁给我好吗？那如果只能做一件事的话，你想对我做什么？把你带回家。好的，西西今天的街访呢告一段落了。我们访了一整天，现在都散场了啊！可是呢，我觉得我没有得到满意的答案。嫁给我好吗？这样还不够吗？看来粉丝们都实在是太客气了。但是呢，女生们，你听到了吗？粉丝的心中的一些想对你们说的话。之后呢，如果想要听到什么的街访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那最后呢，不要忘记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